萨瓦迪卡，我相信最好吃的面包酱永远来自家里的厨房，因为干净的配料和满满的心意总是真诚又美味，像无比怀念的泰国街头面包。喜欢咖椰斑斓或者泰式奶茶风味，你在家都能很容易做出。首先，不管是东南亚的斑斓咖椰酱还是泰式奶茶酱，它的基础都是鸡蛋和牛奶，我们只留下蛋黄的部分，糖和炼乳的用量就根据需要来调节，这个是标准的泰式甜，所以用到的分量会比较多。搅和均匀到稍微发泡的状态，我们可以先筛入玉米淀粉，搅匀到五粉，基础就完成了。牛奶中混合椰浆以及浓缩斑斓汁，再把它们混合均匀，就是经典的咖椰了。因为斑斓汁浓度和用量的不同会导致它颜色有偏差，如果你也喜欢绿油油的橙色，试着加一些小苏打，固色效果很不错。过一遍筛网，为了口感更细腻，我们用隔水加热的办法能有效拉高成功率，需要不断搅拌，防止粘底结块。等它浓稠之后，我们换打蛋器继续搅拌，到这样凝固却可以流动的状态就可以取出。出锅后它的水分还会再蒸发掉一些，所以不用着急，它还不是太干的状态。制作泰式奶红酱，我们需要先煮一些红茶，你只需要掌握好煮茶和焖茶的时间，反复拉茶几次，除去红茶的苦涩，只留下香醇的茶汤。配料我用了牛奶混合淡奶，成品香浓的同时也更丝滑和湿润，倒入蛋液中，它的做法和斑斓酱一致，这个丝滑的质感我感觉可以玩一整天。做好的甜点酱抹在烤面包或是戚风松饼上都会非常棒，斑斓酱面包加点椰丝芒果什么的完全可以出摊了。奶茶酱这款再来点珍珠和奶盖，感觉网感就直接拉满了。当然最简单的还是做吐司的蘸酱，非常适合做早餐搭配或是泰式的下午茶。制作好的甜点酱用洁净的密封罐冰箱冷藏，可以保持一周左右的时间，那剩下的就打包带去郊游和朋友分享啦。我是爱做泰国菜的班可可，关注我，在家实现泰餐自由，我们下次见啦，贝贝。